我们城头没得边儿，你愣个把门开去，不是送死吗？夫人不必惊慌，老夫请水来个空城计，夫人只管坐等敌人退兵。奏曰。你个龟儿憨批，谈你啥子？走错片场了吗？孔明今天是要来哪出啊？放箭！哈哈，还想来这招？幸好我早有准备。夫人不必害怕，射完这门，他们就该退兵了。